今天上午在北横公路台七线61公里的地方，也就是西春路段，因为受到东北季风强降雨势跟风化的影响，造成这个上边的偏坡地质破碎，土石崩落，道路双线中断，摊方的面积大约有70到80公尺左右。而公路总局表示呢，目前已经从摊方路段双端来抢修了，预计中午抢修完成。目前我公路段已经由明池端开始清，那现在已经也在加强一台从宜兰端进行抢救了，那我们希望能够赶在中午之前能够把这个摊方落石阻断的地方赶快清理掉，上面看起来还是有浮石的状况，所以我们过后我们会来做沙坡的动作。白天会采警戒的通行，每天下午5点呢到隔天上午8点会实施夜间的预警性道路封闭，而第二阶段的抢修刷坡作业呢将会在大后天，也就是1月3号来开始抢修到25号。封闭的这个台七线60.8公里西春到65.6公里的明池路段，会采取呢每2小时放行10分钟，也提醒用路人要特别的注意了。